民国50年代，台湾中部的沿海有一个小镇，叫做永安镇。比个镇真小，真散赤，村民大部分以讨海过日子。每一公透早，海边就看驻侦稽查仆人出海掠鱼。侦稽查某人做驻岸顶坡底仔，用一支公里刀对一粒一粒的公体内，将翁里肉挖出来。镇内有一个查某人，人称秀云阿莫，比个时阵，一才20外岁。一个查普坑煮满周岁，叫做剑河。秀云阿莫的翁婿是一个掠鱼的，有一公出海主住台风，归之船沉落去，连一个尸体都揣无转来。秀云阿摩一个人抱住3岁的剑河，开始一寡妇的人生。比个年代查某人守寡，日子是真艰苦的。但是秀云阿摩无怨叹，依干交一个念头，欲将剑和4大汉与一独策，与一出人头地。剑河7岁彼年发生一件代志，改变一的一生。彼年春天，剑河熊熊发起高烧，烧甲40度，归个人一直撤，一直撤，会角流蓝，目肥反白，倾向随时会过去。秀云阿摩共颜悲脸，走去镇上的汉药房。汉药先生看住，摇头讲：“这个症头真重，我无法度，你仅送去大医院。”秀云阿摩隔背走去火车头，坐火车去台中的病院。病院的医生检查了后，面色真凝重，对医讲：“这个孩子病情非常严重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你们准备后事吧。”秀云阿摩听住，归个人软弱去，跪住医生面前，一直磕头，一直求：“医生，拜托你救我的肝，无论落计钱，我拢愿意出。”医生摇头，无应话。彼岸，剑河倒住病院的病床顶，喘气愈来愈微弱，身躯愈来愈冷。秀云阿摩做驻边仔，揽驻医的手，目使刘甲龟面拢事，一直念：“剑河，你莫走，你莫放射阿母，阿母只有你一个亲人。”就铸剑和玉断气笔一刻。一个护士行入来，看祝秀云阿莫，轻轻讲：“听说白沙屯妈祖很灵验，你要不要去试试看？”秀云阿莫听住，心内生出一丝希望，一不顾外口落住大雨，将剑和交与护士照顾，一个人对台中的病院直行向白沙屯。彼时镇的白沙屯犹是一个小庄头，对台中去爱行归公的路。秀云阿莫用3步1拜9步1叩的方式，一步一步跪向妈祖庙。3步，跪落去，磕一个头；9步，隔跪落去，隔磕一个头。一的膝盖磨甲皮开肉绽，血一直流；一的额头磕甲破皮流血，血飞与身作抗，流甲龟面拢事。行到半路，有一个好心人看祝医按耳，问医欲去陀位，讲会当用牛车载医一程。秀云阿摩摇头讲：“我有发愿，祝爱用跪的，妈祖才会听住。”一直跪，一直拜，一直磕头，一直流血流汗。行到隔日透早，一总算看住白沙屯妈祖庙的庙顶。秀云阿摩跪住庙口，一直磕头，一直哭，一直求：“妈祖婆，求您救我的看。一是我唯一的亲人，一若死去，我也活没落去。”一住庙口跪了3公3夜，无时无去，跪到双脚麻去，跪到意识模糊。第3公案时，庙内的干童突然起问神明降驾，比个同行到秀云阿摩的面前，手内提一块金牌，金色的闪闪发光，顶头刻住妈祖2个字，一将笔块金牌挂住秀云阿摩的颈顶。神明讲：“这块金牌是妈祖赐予您的保命符，转去挂祝医的颈顶，医就会平安。”秀云阿摩听住，一直磕头，一直感谢。医连夜赶转去台中的病院，将笔块金牌挂祝剑河的颈顶。隔日透早，
剑河的烧退了。医生来看嘛，感觉不可思议，一直问秀云阿嬷：“你是怎么做到的？这根本是奇迹。”秀云阿嬷笑笑无应话，但是一的心内对妈祖充满感恩。建和出院了后，秀云阿嬷去白沙屯妈祖庙还愿，一跪住庙口对妈祖发愿：“妈祖婆，多谢您救我的干，我这世人遇时常灾，欲用我的双手将剑和养大汉，与一出人头地，报答您的恩情。”对比供起，秀云阿嬷开始食斋，无隔食肉，连葱蒜拢不食。一没功去海边剖体仔，去餐厅洗碗，去做任何会当趁钱的工。一的双手因为龟公进水，因为龟公搬重，因为咖喱壳一直割，变甲出甲倾向砂纸，手指头仔的关节拢变形，但是一从来无怨叹。一干交一个念头，欲将剑河四大汉与一独策，与一出人头地。剑河真气，独策认真，对国小、国中、高中一路读到大学。一个年代，一个庄脚等仔会当读大学，是真正的光荣。秀云阿嬷每一百想住，就感觉欣慰，感觉所有的牺牲拢值得。剑河大学毕业了后，驻台中市区找住一个好投入，做业务，趁有寡钱。一交一个女朋友，叫做美玲，是台北人。老爸开一间工厂，有钱人。美玲身做真水，穿甲真时髦，但是木匪身柱头可顶，看人拢无用正目。一从来就看吴秀云阿嬷这个庄脚茶某，嫌一的衫裤有土味，嫌一讲话有海口腔，嫌一时摘的锅碗有怪味。但是剑和对美玲倾向重些，啥物话拢听一的。美玲讲欲结婚，一就欲结婚。美玲讲欲飞台中市区，一就去台中埋科。美玲讲勿爱飞絮大飞，一就共秀云阿嬷留住庄脚。民国75年，剑和非美玲结婚，比场婚礼办驻台中的大饭店，排场真大，请真纪人。但是秀云阿嬷坐住角落归场婚礼，无人来参详衣，连一张婚纱像都无一的份。秀云阿嬷心内酸酸，但是一想扛有一的福气，按耳就好。剑和结婚了后，驻台中市区买一间透天别墅，3层楼，气派豪华。一共秀云阿嬷对庄脚接来，讲寓一过好日子。秀云阿嬷心内欢喜。想讲这回总算出头天矣，但是非无若久，依旧发现这个好日子无一的份。美玲嫌秀云阿嬷食斋的锅碗有怪味，共一限制用特定的碗筷，而且爱家即洗，妹使非别人的餐座岗。美玲嫌一的身躯有老人味，每一摆秀云阿嬷对客厅行过，依旧飞起香水对空中一直喷，一直喷。喷甲归客厅拢是香水味。秀云阿嬷甜甜无讲话，干焦将家己关注房间内。后来美玲阁想出一个新招，一讲秀云阿嬷匪楼下会影响一的生活，归气共一赶去顶楼的铁皮加盖屋，里间铁皮屋夏天热甲倾向烘炉，日头一晒归间倾向火烧，入去就流归身躯汗。冬天寒甲倾向冰库，寒风对铁皮的缝钻入来，倾向刀裂割。秀云阿嬷一个人飞住匣，每一暗拢寒甲皮彻，困寐去。有一年冬天，霸王级寒流来袭，气温降到个位数。秀云阿嬷寒甲挡妹牢，落楼想欲揣比领陪嫁的厚棉被。比领棉被是衣架翁的时，老母送衣的。已经几十年，但是油源厚厚稍稍，是衣上值钱的物件。但是秀云阿嬷揣归阔，拢揣无比领棉被。最后依住客厅的狗窝内，看住比领棉被。狗窝内一只白色的洋狗，舒舒服服倒住比领棉被顶，困甲真甜。秀云阿嬷看住比个画面，归个人冻结去。比只狗是美玲买的。一只10万，是日本进口的纯种狗。美玲疼比只狗，
藤甲亲相命，每一工买上好的饲料，每一礼拜送去美容，隔供衣买真迹衫裤。这马连秀云阿嬷的棉被都变作狗的棉床。秀云阿嬷心内一阵酸，行去揣美玲，问美玲：比领棉被是我的，你哪会共飞住狗窝？美玲听住，冷笑一声，应：你比领棉被就矣。匪住顶楼嘛，是生菇，不如与狗困。按怎你有意见？秀云阿嬷讲：比是我嫁翁的时，阮老母送我的。美玲无听，一讲完就共话截断。一只狗10万，比你这老骨头值钱多了。你有意见，加几去买一领新的。秀云阿嬷听住，心肝倾向，与刀剖开。一转头看住剑河，剑河看住边仔，木匪看涂胶，一句话都无讲。秀云阿嬷看住府的模样，心内最后一丝希望，马消失去。美玲有一个弟弟，叫做志明，是一个好赌的人。志明无正经投入，归日驻外口混，谦大家乐，把匪输甲欠1屁股债。彼年，志明阁欠地下钱庄一大笔钱，几若100万，黑道放话，若无还钱，就欲共一的手脚剁掉。志明走去揣家姐美玲跪住一面前，一直求，一直哭：阿姐，你助救我，若无，我会与人打死。美玲心内烦恼，但是一哪有暇计钱？志明欠的数好几百万，一的私房钱加起来嘛无够。美玲想住，目飞熊熊看住秀云阿嬷的颈顶，里面妈祖金牌，金色的，闪闪发光。这马的金价当好，若卖掉，会当卖几若10万，甚至可能上100万。美玲心内的歹念就暗而生起来。比公暗时，一个雷雨交加的暗，秀云阿嬷倒住铁皮屋内，听住窗外的雨声，困寐去。突然间，门砰一声，与人踹开，美玲行入来，面腔凶恶。秀云阿嬷惊一下，问美玲：你欲创啥？美玲无应话，目非直直看祝秀云阿嬷的颈顶，一伸手欲供笔面金牌抢过去。秀云阿嬷看住，心内大惊，用手供颈顶飞牢牢，一直喝：你欲创啥？这妹使！美玲用蛮力一直抢，一直扯，比条红线，因为年代久远，已经褪去，与美玲一扯就断去。金牌落住美玲的手内，秀云阿嬷看住金牌与人抢去，心内倾向与刀裂割。一拔落棉床，死死供美玲的娇略牢，一直哭，一直求。美玲那不能卖啊，那是妈祖娘娘保佑剑河命的根啊！你卖了，剑河会出事。美玲听住，心内无感动，干焦嫌弃。一看祝秀云阿嬷的手飞甲匣耳牢，心内一阵火大，用另外一只胶狠狠对秀云阿嬷的身躯踢过去。秀云阿嬷羽衣踢住，归个人对楼梯顶拔落去。咔啦一声脆响，秀云阿嬷的小腿骨断去。秀云阿嬷倒住楼梯胶，藤甲龟身躯一直撤一的胶，弯去一个不可能的角度，骨头对皮肉内刺出来，血一直流。刘甲龟的面拢是一大声哀叫：救人窝，救人窝！比个声惊动剑河。剑河对房间行出来，看住楼梯胶的秀云阿嬷，看住一断去的胶，看住满地的血，心内一阵惊惶。美玲对楼顶落来，看住剑河，目非恶狠狠瞪一下，讲：看啥物？是一家几把倒的。剑河看住美玲，看住一笔张凶恶的面，看住一手内的妈祖金牌，心内虽然知影发生啥物待至，但是一不敢讲话。一田转头行入房间，砰一声将门关起来。秀云阿嬷倒住楼梯胶，听住笔声关门的声，心内最后一丝希望，马消失去。一的目使刘甲龟面拢是，但是一无格教，
无隔求。一用最后的气力对曲内爬出去，爬入风雨中彼岸，秀云阿莫消失矣。美龄抢住笔面妈祖金牌了后，隔日就去市区的金仔店供卖掉，比时阵的金价当好，笔面金牌又是纯金的，隔有妈祖庙开光，价值比普通金仔阁较悬。美龄卖住几若10万，甚至可能上百万。一用笔钱替志明还清赌债，飞的钱隔换一间气派的透天别墅，住台中市郊3层楼，有花园，有车库，比原本比间隔较大间。美龄的日子过甲真奢华，依每一公穿水衫，背名牌包，开一台进口的名车，住别墅的2楼阳台，看下午茶，看风景，倾向一个贵夫人。建和的生理嘛，做假真顺，趁真几钱，一买一台100万的轿车，出入有司机，看起来风风光光。但是一的井顶已经无笔面妈祖金牌，一的心内嘛永远有一个空，永远补妹劳。彼年农历3月，白沙屯妈祖开始1年1度的徒步进香，进香的路线会经过美龄的别墅附近。每一公真迹信徒坠住妈祖的神教，一路行一路拜，一路唱歌，比个场面，真盛大，真热闹。美龄坐住2楼阳台，看住楼下比寡信徒，心内充满不屑。一对边仔的朋友讲：“你看这寡人，龟公坠一个神教，行来行去，赶是起飞。这款的迷信，笑死人了。”一的朋友听住，马笑笑，无应话。美龄阁讲：“我这间别墅趁的是家己的钱，用是家己的头脑，哪有啥物神明保庇？比寡人跪住涂胶一直拜，马是散赤一世人。”一讲话的时，木匪看住远远的进香队伍，看住鼻顶粉红色的神教，心内无一丝的敬意。但是衣物之隐，妈祖已经听住一的话。比公是白沙屯妈祖进香的第4公。进香队伍沿驻省道一直行，一直行，经过庄头，经过田园，经过市区，后壁的香客归排归排，有的人举旗，有的人扛轿，有的人双手合十，有的人唱歌，有的人流木屎，拢是围住玉随妈祖行这条路。队伍中央鼻顶粉红色的神教，就是上出名的粉红超跑。一行路的姿势真特别，有时快，有时慢，有时停，有时冲，倾向有灵性，倾向咧寻找啥物。教班的查府人拢是拣选过的信徒，体格勇健，精神饱满。依随助神教鞭仔，一步一步行，一步一步行，行过每一个需要妈祖的所在。比公早起，粉红超跑一直沿省道行，平稳顺序，无啥物特别。但是行到遇中骤的时，待至发生矣。救助队伍行到美龄别墅附近的路口，粉红超跑熊熊震动起来，锵锵锵锵，敲锣的节奏瞬间变假急处害人。倾向咧警告啥物？轿顶的粉红布幔一直摇，一直摇，摇甲倾向玉飞起来。教班的人想玉供压住，但是压ไม่牢。鼻顶神教倾向有千钧重力，一直冲，一直冲，完全无顾原定的路线，一个大爆冲，脱离省道，直直对美龄的别墅冲过去。妈祖婆起半台矣。有人大声喝，后壁的香客看住这个景象，拢惊一跳，赶紧坠咧走。但是神教的速度真紧，紧甲倾向咧飞，坠妹住。教班的人根本拉不住，完全是被神教带住狂奔。一的脚步一直行，一直行，行到船甲欲死，但是无人敢停，因为知引妈祖一定有重要的待制。神教冲到美龄的别墅大门前，死死煞牢，上下剧烈点动，倾向咧对啥人行礼，又倾向咧对啥人发火。美龄坐住2楼阳台，看住鼻顶粉红色的神教冲到一的口门口，心内一阵惊惶，但是表面犹原假镇定。一站起来，大声喝：“你们这群疯子，跑来我家门口做什么？闪开！”话才讲完，
原本晴朗的天顶突然乌云密布，归遍天乌去，倾向欲拔落来。轰隆一声震耳欲聋的撼地惊雷对天顶劈落来，不偏不倚，直直劈中美林别墅的大铁门。比个大铁门与雷公劈住，归片歪去，冒出阵阵乌烟。停住院子内比台进口名车，马于雷公扫住，引擎盖凹一个大空，车窗全部碎裂，倾向一堆废铁。美林看住这个景象，归个人筋甲软去，脚步一滑，对2楼阳台摔落来。美林对2楼摔落庭院重重砸柱石板顶，咔啦一声脆响，一的腰椎断去，一倒住涂胶，藤甲一直哀叫，一直哀叫，叫甲倾向咧鱼人剥皮，但是无人理一。比个时阵，剑和对戳内冲出来，看住美林倒住庭院，看住鼻顶粉红色的神教，看住比个被雷公劈烂的大门，看住乌暗的天顶，归个人冻结去。不知欲暗，怎依跪住涂胶，一直磕头，一直磕头，一直喝妈祖婆饶命，妈祖婆饶命。但是神教无应声，干焦甜甜恐住辖。救助！这时神教缓缓退开，后壁的进香队伍马停落来，香客归排归排，分坐两边，柱中央让出一条路。一个穿住朴树庙宇字公服的老妇人，住庙公的搀扶下，对队伍内行出来。一个老妇人头毛全白，但是面色红润祥和，目肥有神，身躯健康，倾向一个修行的人。一行到别墅门口，看住倒住涂胶的美玲，看住跪住涂胶的剑和，心内无激动，无怨恨，干焦平静。比个人就是秀云阿嬷。原来3年前彼岸，秀云阿嬷对起内爬出来，爬入风雨中，爬无若远，就昏倒住路边。一个好心人发现一，赶紧叫救护车将一送去病院。病院的人看住一断去的胶，看住一冻伤的身躯，看住一满身的血迹，拢感觉不可思议。这个老妇人是按怎会落到这款地步？秀云阿嬷住病院内躺归个月，腰骨才慢慢好起来。但是一无法渡阁行路，以后爱用拐杖。病院的社工来问一，欲送去驼位，有无亲人？秀云阿嬷摇头，讲无亲人。一无想欲转去比个娶，无想欲隔看住比个不孝的肥恶毒的媳妇，一决定重新开始。一个妈祖庙的香客听住一的故事，将一少借去白沙屯妈祖庙。庙方的人看住一可怜，收留一，与一飞住庙边的厢房做一寡简单的工，扫地奉茶，整理环境。秀云阿嬷飞住庙内，每一工透早起来，先去拜妈祖，然后开始做工。一的生活虽然简单，但是平静、安心、无烦恼。3年来，一的面色愈来愈好，身躯愈来愈健康，心内愈来愈平静。一感谢妈祖收留一，与一有一个安身立命的所在。这马秀云阿嬷举住别墅门口，看住倒住涂胶的美玲，看住跪住涂胶的剑和，心内无激动，无怨恨，干焦平静。剑和看住老母目肺大蕊，大声喝：阿母是你，你哪会住遮？秀云阿嬷无应，干焦甜甜看住一，剑和一直磕头，一直哭，一直求：阿母，我无助。我无助，比当时我无出来救你，我对不起你，你原谅我。秀云阿嬷听住，目眶微微红，但是无流目屎。一讲剑和，我这世人上对得起的就是你，我为你3步1拜跪到白沙屯，为你食长斋30年，为你用双手做假变形。但是你这世人上对不起的也是我。剑和听住
一直磕头，一直哭，一直讲我误住，我误住。秀云阿嬷格讲，笔面妈祖金牌是妈祖赐你保命的，你与一抢去卖，你以为会无代志？今载日你看注意，这就是妈祖的惩罚。剑河看住到处涂胶的美林，看住笔尖与雷公劈烂的别墅，看住笔台变作废铁的名车，心内充满恐惧，非后悔。彼时正粉红超跑神教缓缓行到秀云阿嬷的面前，神教上下轻轻点动，一下、两下、三下，倾向脸对秀云阿嬷行礼。秀云阿嬷看住神教，目眶红红，双手合十，对神教深深一鞠躬。妈祖婆，多谢您。神教阁点3下，然后慢慢退开，转向省道，继续进香的路线。后壁的香客拢看住这个场面，有的感动流目屎，有的双手合十祈祷，有的轻轻讲：妈祖显圣矣，妈祖显圣矣，妈祖显圣矣。救护车来将美玲送去病院，医生检查了后，蒋一的腰椎断去，下半世人爱助轮椅顶度过。一听住，归个人倾向与雷敲住，一直哭，一直叫，一直骂，但是无人理医。见和坐住病院的走廊，头壳垂垂，目屎一直流。一想住老母为一做的一切，想住一对老母的冷漠，想住彼岸老母倒住楼梯胶的模样，想住彼生关门的声。一的心肝倾向与人用刀一直剖，一直剖，剖甲龟个破碎。一想欲去揣老母，向一认错，求一原谅。但是秀云阿嬷已经离开，无留地址，无留电话，倾向一阵风，消失无踪。有人讲，秀云阿嬷转去白沙屯妈祖庙，继续做一的志工，继续扫地奉茶，过住平静的日子。有人讲，秀云阿嬷后来与一个善心人士收留，非住一间安养院，每天快乐过日。有人讲，秀云阿嬷已经过身，于妈祖接去天上做神仙。但是无论按怎见和一世人，无法度格看住老母，无法度向一忏悔，无法度得助一的原谅。美玲出院了后，坐轮椅转去比肩与雷公劈烂的别墅，别墅的大门歪去，车库内的名车变作废铁，区内因为火灾归片屋去，臭爆爆。美玲看住这一切，心内充满怨恨，一直骂，一直骂，骂妈祖，骂秀云阿嬷，骂建和，骂所有的人。但是骂有啥路用？一的交已经无法度格行，一的钱已经开去修理戳，一的名声已经臭去，无人愿意非一做朋友。志明后来与钱庄的人打死，尸体置筑沟仔边，连收尸的人都无。美玲的娘家因为这件事对一断绝关系，无格联络。美玲一个人坐住比间破烂的别墅内，每一公看住窗外的天顶，想住比个旱地惊雷，想住比顶粉红色的神教，想住比面妈祖金牌。一有时会想，若是比当时无抢比面金牌，若是比当时无对秀云阿嬷动交，若是比当时有阻止建民关门，代志感会无反。但是想这个已经伤迟。建和后来变一个人，一将事业放与别人，将别墅卖掉，将所有的一切拢放下。一每一公去白沙屯妈祖庙，跪住庙口，一直磕头，一直祈祷，一直求妈祖原谅，求老母原谅。有人问一，你按整归公来跪？建和应，我在忏悔，我欠老母的一世人还没完。有人问一，你会想揣老母无？建和目眶红红，讲我想，但是我不敢。我看见他，我不知道要说什么。一跪住庙口，跪归年，跪到双脚麻去，跪到额头起茧，游园继续跪。有一公，一个老庙公行到一的面前，对一讲：少年仔，你若是真心忏悔，妈祖会听住。你若是想欲报答老母，就用你的余生
去帮助需要帮助的人。见和听住，心内一震。一对比公起开始做志工，去帮助比寡孤单的老人，去照顾比寡无依无靠的人。一用这种方式来报答老母的恩情，来还一欠老母的债。秀云阿嬷的故事到今已经过了几若10年，比肩与雷公劈烂的别墅，后来拆掉，变作一块空地，无人敢买，无人敢起，归个荒废去。有人讲，比个所在有妈祖的记号，永远留住匣，提醒每一个看住的人，里面妈祖金牌。后来无人阁看住，有人讲一沉入海底，有人讲一转去妈祖的身边，有人讲一变作天顶的一粒星，永远看顾每一个善良的人。秀云阿嬷的胶虽然断过，但是因为有妈祖的保庇，后来竟然慢慢好起来，会当用拐杖行路。一飞住白沙屯妈祖庙边，每一公透早起来扫地，每一公按时奉茶，过住平静的日子。建和后来变作一个真正的善心人，用一的余生去帮助赈济需要帮助的人。一每一公起来，先向天顶祈祷，求妈祖保庇老母平安，求老母原谅一的不孝。有一公，一个穿庙宇志工服的老妇人，行到一的面前，对一轻轻笑一下，然后离开。建和看住比个老妇人，心内一阵激动，想欲叫，但是叫不出声。比个老妇人就是秀云阿嬷，一无讲话，干焦笑一下就离开。但是比个笑容，建和一世人，无法度放媚计。一之影，老母原谅已矣。这就是台湾的故事，台湾的信仰，台湾的智慧。老话讲得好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不信抬头看，苍天饶过谁。感谢各位老朋友的陪伴，今载日的故事就讲到遮人这世人，平安就是福，心存善念，敬神明，孝父母才是上实在的道理。咱下期岁月知己再接助聊。